后来这个寒天要安怎食补才健康？云林北港妈祖病院的中医师分享到小撇步。寒人大家人拢会想要食补，不过嘛爱知影家己是需要什么款的药材。药膳进补的过程中，我们可以酌加一点茯苓啊、白术、党参等等的药物。平常容易口干舌燥啊，晚上失眠不好睡啊，选择一些枸杞啊、当归啊这些不易阴血的部分，这样子。医生嘛讲，不是每一个人都适合食补，这时就要注意药材使用。干姜啊、当归啊、羊肉啊等等这些食材去做搭配，组成一些药膳去做补充，这样子。温补它不是适合所有人，你如果平常有口干舌燥等等上火的症状，其实应该要慎用，应该要转为轻补才对。若是食补，保暖甲困眠嘛加重要，尤其加强肩颈部的这个御寒还有保暖，那避免说寒气直接从这里侵袭到人体，早睡晚起啊，借由充足的睡眠跟休息呢，涵养我们的肾气。天气是愈来愈寒，民众就要注意家己的身体状况，才会当愈来愈勇。Hello， 我是林仙怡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